今天调一个奥迪 A3 的探歌红。首先找出原车的配方，然后加一 K 鲜红，加玫瑰红，加红珍珠，加白色，加金珍珠，加起完成。现在我们把它搅拌均匀，然后跟原车对比颜色，喷一块色板，颜色非常准确。把油漆灌进补漆笔之后，我们首先把它拧开，用毛刷沾少量的油漆刷涂在这个油漆的破损处，这样修复就完成了。